但是，所以这就是捣烂的香蕉。好恶心。然后呢，还是上一个步骤我们做了油、brown sugar 跟2颗蛋，所以呢，现在就把最重要的香蕉放进去，这是3根香蕉，然后就把它搅拌。不知道放进去。对，还没，但是可以先搅拌了，因为蛋要就是把它拌匀，这样，然后尽量都是用同一个方向来搅拌。有一点点小恶心。可是就是这样子才好吃哦，要加入爱心。满满的爱在里面，还有半个蛋壳。蛋壳已经拿出来了。好，给你拿，我要加别的东西。好，大概就是。不客气。然后，就是不用放水，你那个可以，也可以。再加1茶匙的香草精。我可以放1。然后就加进去1茶匙的香草精。等你来。然后四分之3杯，就是这个是1/4杯，总共3杯这个的面粉 ，all-purpose flour。胶水1片吗？1杯。2杯。3杯的面粉，然后充分搅拌。先到这边先搅拌完，这样。其实也还好。边上粘住很讨厌。好，这是步骤4。